前往清莱没有飞机，没有高速公路，就只能乖乖的开车走着普通公路。但毕竟蓝白黑庙是来清莱必经朝拜之路，不过开车要4个小时。为了赶路，难道中间没有客栈可以休息吗？今天就告诉你，在这公路上有个休息站，除了可以上个厕所休息一下，竟然还可以买到现煮的温泉蛋。还有笋子，而且户外还有一个免费的竹浴温泉区。接着一路开下去，还有许多网红咖啡店，其中要推荐的就是这家爱丽丝仙境咖啡餐吧，它是清莱唯一的西马潘森林。除了整个咖啡厅被浓茂的树木覆盖住，空气中还飘着水汽，就像是走进了潮湿神秘的雨林仙境，每一次呼吸都带着仙气感。还有35米高梦幻的人工瀑布，也是必打卡之点。这里种满了各式各样的花朵及树木，咖啡和甜点反而成为这里最不重要的角色。记得下次来清莱先收藏起来，以免找不到哦。